昨天4月28日，后台粉丝给我发私信，一个车主说，小胡，我预算10万块钱买 SUV， 我看了这个斯柯达的柯米克和本田的 XRV， 这两款车我该如何去选择，请帮我出出主意。10万块钱如果让老铁们去选择，这两台车你会选哪个？或者是不选这两个车，选别的你会选哪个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讨论，欢迎大家转发评论点赞。那好，我们就他说的这两款车，我们就比较一下到底哪个更值得入手，哪个驾驶感受还有发动机变速箱更好一些。主要咱就说发动机变速箱和驾驶感受，是吧，开的什么样。先说这个斯柯达柯米克，两台车都是定位小型 SUV 啊。斯柯达柯米克呢就两个车型啊，一个高配一个低配，10万到11万啊，一个卖10万一个卖11万。那么搭载的是大众的那个 EA211 发动机啊，和这个捷达 VA3 是一个发动机，匹配了一个1.5 升的自然吸气发动机和爱信 6AT 变速箱，还是非常不错的动力组合的啊。这套发动机和这个变速箱可以说你正常去使用，正常去保养，开到报废都不用去修理厂。首先这个稳定性非常好，但扭矩145马力112，咱别要求有什么动力了，就10万块钱这部车就正常家用，买菜带孩正常家用就够用，你不要求有什么动力，要求动力肯定是不行的。轴距是2610毫米，前麦弗逊独立悬挂，后面是扭力梁非独立悬挂。那么再说一下这个本田的 XRV， 售价10万到15万，整体的价位要比柯米克又高一些。它有两个动力总成，一个是 1.5 升自然吸气和一个 1.5T 的涡轮增压版本。那你要花10万块钱，你只能买一个本田 XRV 的这个手动挡了，自动挡得11万啊。首先买自动挡你买不到，扭矩155马力131，这个扭矩和马力要比这个柯米克要稍微好一点。它匹配了一个 CVT 变速箱，这个变速箱可没有这个爱信 6AT 好啊，这变速箱 XRV 没有这个柯米克的好，但唯独的是这个马力啊比它高一点。但是由于有一个 CVT 变速箱的这个也是扯后腿的，使得你这个马力你也爆发不出来啊，因为 CVT 变速箱一个钢带链条，你使劲拉使劲开，急压速操控激烈驾驶，它给拉爆拉断了拉碎了该。所以说开 CVT 变速箱的车啊，千万不要激烈驾驶，偶尔一次半次没事。轴距呢都是一样的，2610毫米，也是前麦弗逊独立悬挂，后面是扭力梁非独立悬挂。那说完了这两台车的发动机变速箱，我们再说它俩的驾驶感受到底有多不一样啊。先说斯柯达的柯米克，这台车驾驶感受就是说动力很弱，就是正常家用代步，你别有什么大的动力要求，像超过车呀、推背感呢，没有啊，正常的这方挡雨家用代步那是足够用了。那它的底盘的扎实感还是非常好的，非常沉稳。隔音这一块呢，就中规中矩的水平吧，毕竟是大众的这个旗下产物嘛，隔音这个底盘的扎实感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反过头来再开这个本田 XRV 的时候，它这个底盘扎实感跟这个斯柯达根本比不了。非常稀碎，稀里哗啦，非常松散，非常差的不是一半点。而且马力虽然是参数上写的挺好，但是实际去开呢也是感觉不到那种动力啊。你想着急加油的时候跟这个斯柯达差不多，跟这个柯米克差不多，深踩油门踏板只听见发动机在吼，但是干脆就是不走啊，就是这种状态。他俩都差不多的动力，而且操控的驾驶感受呢还是柯米克要比这个本田 XRV 要好一些，底盘的扎实感它没那么松散，而且隔音这个 XRV 做的相当差了，稍微有一点就是路不好的烂路啊、胎噪还有这个发动机的声音非常清晰的这个传到车内，隔音底盘的扎实感都没有柯米克好。所以说这两台车啊，我也给他发私信了，让他选择柯米克，不要选择 XRV。 唯一本田那个一个吸引人的地方就是这个地球梦发动机，但是你记住柯米克的这个 EA211 和这个 6AT 也是完全非常靠谱的，非常不错。而且瞅着整个车的外观还是柯米克瞅着更顺眼一些， XRV 瞅着太小气了。那么有没有买过这两款车的小伙伴，或者是也开过这两款车的小伙伴，对我说的没有不同意见跟想法啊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如果是10万块钱让你去选择这两台车，你会选择哪一款，或者是不选择这哪一款，不选择这两款，你选择别的车会选择哪一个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讨论。欢迎大家转发评论点赞，拜拜。